你这光喝水不吃药哪行啊？咳嗽这么严重。快吃点药吧，这药止咳特别好使。妈，好点没？好多了，吃完你的药好多了。我就说吧，这药特别好使。真好使。你这些药吃的我呀都不敢使劲咳了。你是坑妈小能手啊，肯定是故意的。以后不准学爸爸啊！你咋说话不算数呢？习惯了现在是不是？那你站起来，站起来。哎，那我怎么站着？你学一个。我怎么站着？就这么站着。啊，那你别动啊。那爸怎么走道啊？就这么走道了？